又累了呗，啊，又困了呗，我就想知道我这袜子啊，谁给我拿出来的啊？从哪拿出来的？你告诉我，冬天袜子怎么自己跑客厅了？长腿了？天天能睡觉呼噜给你打的，你晚上也不干啥好事儿啊你？啊？我说的啥？我说的啥？再给我撕袜子，我说的啥？啊？再次吃狗肉啊！我跟你说。